叶思凤，我先杀了你，看琉璃盏怎么破！思凤，你神经！思凤，我不会让你有事的。 神经，不要！你和思，也不要你为我成魔。思凤，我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我只要救你。魔煞星也好，战神也罢，我什么都不在乎，我只要你安然。思凤，如果我变成罗侯基督的话。 我可是孕育君，日日把酒言欢。对不起了，罗侯基督，我赐你一生，而你此生都将为我、为天界而战。罗侯基督，为何诛杀同族？ 罗侯基督，玄机，玄机，百灵无兄，好久不见呐。 吾乃罗侯祭都，玄机，要去哪儿？玄机，人的一生还真是可笑啊。 这是楚玄机的东西，从此以后，他与本座再没有任何关系。
到原本属于我的地方，我要夺回这一千年来失去的一切。玄机，不要走。玄机，玄机，你不认识爹了？玄机，玄机，你们这些蝼蚁若再不知分寸的乱叫，我不介意真的血洗此山。玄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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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玄机。